比利时这个小小的欧洲国家，不仅拥有丰富的历史和文化，其美食更是世界闻名。比利时的料理融合了法国的精致、荷兰的质朴和德国的豪放，形成了独特的美食风格。下面我将介绍10道此生必吃的比利时料理。1. 比利时松饼 Belgian Waffles。 比利时松饼是一道享誉全球的甜点，其松软酥脆的口感令人难以抗拒。传统的比利时松饼分为2种，布鲁塞尔松饼和烈日松饼。布鲁塞尔松饼外观方正，口感松脆，而烈日松饼则较小且圆，口感较为厚实且甜美。无论是哪一种，都是用酵母发酵的面糊制成，经过铁板压烤而成。上桌时常常搭配新鲜的水果、鲜奶油或是糖粉，